若咳嗽的声音像鸡鸣声，持续2周以上，那就要经历百日咳，需要赶紧的就医。若咳嗽像小狗叫，那么这种情况呢很危险，要马上就医。感冒初期空气干燥，吸入刺激性的气体的话呢，可能引发此类的咳嗽。这种咳嗽加上手指肿胀，总能提示肺部不佳，要尽快的做肺部的 CT 的检查。这种咳嗽带血超过3天，且近期有体重下降的情况的话呢，肺部可能会存在问题，要立即拍胸片等检查。